好了，下面同学们，欢迎大家来到学而思网校，欢迎来到涂老师课堂。那么今天这节课，我们将带领同学们复习一下图形与几何这一部分的内容。首先，我们来确认一下啊，咱们都是复习课，那么今天的重点是什么？我们今天重点呢，会从以下两方面讲解，一个是跟角度相关的那些问题，另外一个呢，我们将一起看看平面图形的面积。当然了，在这里边呢，老师也会给大家做一点点小小的补充。哎，补充的就是等级变形。那好了，确立了今天要讲的主要内容之后呢，我们一个个的看啊。先看第一个，就是关于角度问题。那对于角度问题，同学们，那说到这儿，你能想到什么？那比如你能想到你能想到这个角的分类：锐角、直角、钝角、平角、周角，对吧？那除了角的分类之外，你还能想到什么？三角形、四边形，还有呢？还有角是由一个顶点两条射线组成的，对吧？所以在这里边，其实我们之前有一道判断题说，一条直线，就是一个平角。那么这个判断对还是不对啊？必然不对，对吧？直线是直线，角是角，角是由一个顶点两条线段构成的啊，所以要想构成平角，这样不行，得有顶点，得有两条射线，说这才叫做平角呢，对吧？好，这是最基本的。好，那有了这个最基本的之后呢，咱们再来想一想跟角度相关的还有哪些内容啊？比如我们说一提到角度的话，第一个啊。第一个角度的分类，根据它的大小可以分为锐角、直角、钝角、平角，还有周角，啊，其实借助于这个分类书，我们也涉及到了什么锐角三角形啊、直角三角形啊、钝角三角形啊，对吧？好，除了这个之外啊，相关三角形，那提到这个相关三角形，这时候我就不得不问大家了啊。咱们在日常生活中最常见的三角形应该是什么？那当然是你那个三角板了啊，一个是60度的直角三角板，一个是45度的直角三角板。对吧？45度这个叫什么？叫等腰直角三角形，这个叫做这个没有叫做了，这个是30度，这个就是60度，对吧？好，这个啊，其实我拿这个给大家发出来，我们又应该想到一件事情，就是对于任意一个三角形而言，它的内角和外角和你还有印象吗？有吗？三角形的内角和一定是什么？180度，对吧？外角和，什么是外角？什么是外角？对于任意一个三角形而言，它有三个内角。咱们先说这三个内角和，你都知道等于180，那你知道为什么等于180吗？为什么角一、角二、角三加一起等于180？把它减一减，拼在一起，对，减一减，拼在一起可以。那除了减一减拼在一起之外，还有没有别的证明方式啊？你可以用补图的形式，你看我补出一个长方形来，你一旦补出一个长方形来的话，同学们来讲，如果你还没看出来的话，
这个角一跟这个地方是不是应该是完全一样的，这个角二跟这个地方是不是应该是完全一样的，所以角二加角三加在一起是不是等于一个平角180度，对吧？好，这是关于它的内角和啊。那说到三角形的内角和，实际上我们也可以提一提四边形的，它能多少度？哎，360，为什么来着？哎，所有的多边形的内角和我们都可以用啊，这四个角相加可以用分拆的方式，是拆成两个三角形啊。哎，180度乘以二是不是360度，对吧？同样道理，对于五边形而言呢，多少？为什么540？哎，还是那句话，1、2、3、4、5，五边形。你要想求这五个角等于多少度，事实上我们只要，哎，是不是也是做个分割就行了？从一个顶点出发，我就认识三角形，其他的什么都不认识。那你看，这五个角现在就分布在啊1号三角形、2号三角形和3号三个三角形里边，那不就是120度乘以3吗？540度，对吧？好，这是这个啊，如果再多的话怎么办？哎，不管你多少，我都可以怎么样？都可以借助于分割的方式，是不是来求解？所以呢，所以如果咱们把它写的话，就是 n 边形，那它就应该等于180度乘以啊 n 减二，就这么一个规律，对吧？好，这是内角和啊，外角和呢？听说什么叫外角？外角就是延长其中的一条边跟另外一条边所形成的夹角，是不是叫外角？啊，外角一、外角二、外角三、外角四，对吧？角一、角二、角三、角四。啊，实际上有同学也问了啊，说老师，你这个为什么延长这条边？你延长这条边不行吗？延长这条边也没问题。如果你延长的是这条边的话，那你会发现它会形成一个跟角一完全相等的对平角，对吧？两个角是完全一样的，所以我们只找一个就行了啊。好，那有了这个角一、角二、角三、角四之后，那么这个外角和等于多少度？哎，我们说，甭管是三角形还是四边形还是五边形还是 n 边形，所有的外角和都等于360度，为什么来着？就是看我，看涂老师变，哦，还是我刚才怎么样？转了一圈360度，对吧？我是原地转了一圈。假如我前面有一个多边形啊，假如我有一个正五边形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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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为啥走了一圈？哎，你发现我还是面向你，是不是也是360度，对吧？其实这就有点像什么呢？你就把涂老师放在这儿啊，涂老师，哎，往前冲啊冲啊冲，沿着这条边往前走的时候，到这儿没路了，一转，你发现转了个角一，继续前进，噔，哎，没路了，一转又转了个角二，继续前进，噔，没路了，一转转了个角三，继续前进，一转转了个角四。你发现转了角一、角二、角三、角四之后，涂老师是不是还是朝向这个方向？360度，对吧？所以无论是几边形，只要是你能够回到原来的位置，只要是这种多边形的，是不是都是360度啊？对吧？正是因为这个原因，所以同学们，我们相对而言，内角和外角和你更喜欢谁？哎，我们更喜欢外角和，对吧？那如果人家非得让你求内角呢？哎，借助于第四个，我们的内角加外角一定等于180度，对吧？里边的、外面的合在一起是正好构成一个平角，所以它就会结合着第五件事情，正多边形。比如说，我们举个例子，正12边形。
如果人家让你求正十二边形的一个内角等于多少度，那你怎么求啊？你要先把内角和求出来，然后再去除以十二，可以，这是一个方案。那除了这个之外呢，你也可以先借助于外角和永远等于三百六除以十二，这是一个外角，然后再借助于一内一外正好构成一平角，曲线救国一百五十度，对吧？哎，也是可以的，好吧？好了，同学们，那么这是跟角度相关的啊，内角、外角、内角和外角和这个重点之一啊，尤其是到这四跟五结合在一起考的时候特别多，好吧？好了，关于内角和外角和啊，咱们先说到这儿。那么接下来呢，咱们再说一个小事情，在日常生活中哪些地方非常容易出现角度啊？哎，对，就是啊，时钟问题啊。所以请同学们来回答一下啊，先回答第一个问题，一个表上这个从十二到一叫做一个大格，这个大格一共有多少个？你别这个数不明白啊，大格一共十二个，所以一个大格是多少度啊？哎，三百六十除以十二，对吧？那小格有多少个？哎，一个大格里边有五个小格，对吧？所以小格是六十个，所以一个小格呢就是三十再去除以五，是不是应该等于六度啊？对吧？好了，有了这两个基本的前提啊，有了这两个基本的结论，你再去看我们这些题目，你看看它还有难度吗？第一个，七点的时候分针时针夹角是多少度？那我们说这个夹角啊，都是小于一百八十度那个夹角，一格、两格、三格、四格、五格，对吗？九点的时候，九点不用求。啊，除了九点不用求之外，还有哪几点不用求啊？几点？啊，对，还有三点不用求，这也是九十度。还有几点不用求？六点也不用求，一百八十度，对吧？还有几点不用求？哎，整点都不用求啊，整点都很好求，好吧？好，这是这个，好了。那我们前面的知识点咱们先说到这儿啊，朋友们，例题自己抓紧时间去做一做啊，一会儿回来咱们对一对答案。